Hello， 你好，我是思明，今天我们继续回来玩啊，黑箱即兴中魔啊。啊，是的，没有错，上一次呢就非常的夸张，我们来到了这个他妈三小北韩核武器发射站。那么金正恩从隔壁跑出来，我也不会觉得意外哦。有份文件。缺乏母爱啊，不是吗？He's just not wired like the rest of us. That's not crazy. Crazy implies out of control. Look at this place. This is methodical. That's not crazy. No. Wait, he's wearing the mask as part of the performance. At best, maybe he's insecure about something and it gives him confidence. Insecure? Like low self-esteem? Is he uncomfortable at parties? Did his mommy not hug him enough? 会吗？他又不是在公厕出生，他只是缺乏母爱罢了。买两个人的喂奶不就好了吗？这是他住家。哦，他曾经也被抓过啊，也不是说他做的事情都天衣无缝嘛。然后所以他才跑来这个什么孤岛上面。I'm in Agent Monday's apartment. This, 你不要跟我讲，狂到连他家人都傻哦。好吧，他说他妈死了嘛，不是吗？哦，这个警员也是凶多吉少。OK， 芝加哥警局。Bad parenting can definitely be a factor, but it could be a shitty dad just as much, or an uncle.Any adult figure, really? 人渣叔叔，你听起来很色哎，是什么？ Mark was last seen in the 荣尼特团队，我努力之哦，这是他策划要杀掉我们的那一些哦。Mark 地下室还没有划掉，南侧走廊、北侧走廊，我操！哎，他真的以为查理死掉哎。哇，那好哦，我们现在有一个秘密武器哦，就是查理哦。妈的，查理会遁地术哦。这什么？哎，查理在那个地方哎，我们会看到查理吗？我看到查理，我会吓死吧！我们看到他活活被烧死哎。It was a setup. There was no groundskeeper. We saw a guy in a yellow jacket with our stuff. 蒙迪啊。I guess that was Mr. Demet. 对啊，他自己亲自出来推我们的行李啊，不可以看到查理吗？Especially over women. 查理这个时候应该是跑出去了吧。Lots of people put up with that stuff and don't turn into killers. Aside from the unhealthy obsession. 可以回去吗？不可以。就有个门呢。Clearly, he identifies with Holmes. 自己找完了吗 ？Can we use this gear to find a way out? Maybe we can open those shutters in the lobby. 你有什么特别？我们要上楼，现在。这边东西我找完。上楼也是通上面一层。哇，这边。不 5G 网络，我觉得我这边是 7G 网络啊，用了。What is this? 有个录音机。Hi, Mr. Monday. This is Lucinda Price from Twilight Prairie Carol. 哦。I tried to call you a couple of times. I'm what? I understand that you're making voice recordings of your mother. 嗯。And we do believe in supporting relatives, and of course, you want to count. 啊，那我知道啦。一开场坐在那个椅子上面那个是他妈的尸体啊，抱怨什么？他们对录音的音量和内容感到困扰。他妈讲了什么会觉得让人困扰？台湾 number one 吗？他妈讲了，其实蛮美的这服装。哇，他还给自己设计服装。哇，妈连布料都有贴出来耶，他真是完全在模仿福尔摩斯耶，也太病态了吧！连他采样某也要模仿，认真，他采样某是福尔摩斯自己的变态嗜好而已，你都要模仿在干了。福尔摩斯粘的可能是受害者的阴毛，他粘的可能是他妈的阴毛，你知道吗？这边修一修就感觉到母爱。地图哎，这应该是那些墙壁机关的地图吧？哇，好大、啊、！It's all his little tricks of moving walls and crap. Nothing in this shit box is real. He controls everything from here. It's a murder factory. 杀人工厂。We should use this against him. 这是方舱内部，原来不是北韩。Not play Demet's game. If we trap him, we can look for Mark without looking over our shoulders the whole time.是什么？我乱按会不会被发现？哦，没有哦。Okay, look, 我们没有被发现，反而是发现他哦。Here, right? 啊哈，三至十二，三至十。Trapping between these two moving walls. There's no other way out of there. How you know? Okay. 哦，五至六哦。But how do you make sure he goes down that hall to begin with?
One of us is going to have to be bait. 哇，不用吧 ？No, no way. It's too risky, Jamie. So is letting. 没关系啊，叫马克。I'd say that's more. 马克不是从通风管道爬着出来吗？他最后一个刀肯定是要去的。My plan. I'll be the bait. If you're sure. What the fuck? Just. 喂，不用玩僵大是不是啊 ，Jamie？ Get the hell out of there. No argument here. 哇，哎，你死了，他直接跨出去哦，是不？不用得上那东西，什么意思？你应该拿去，这是可以讲吗？啊，你应该拿去啊！ You could use that as a weapon if 对啊，插死那王八蛋啊 ！I'm gonna hang on to it. I'm more likely to need it. 当然啦、啊，喂，这么影响更新？喂，不对，不对，不对！等一下 ，Jamie 这么聪明，等一下，完了，失灵。That's enough of the moment. What? Let's do this. Stick to the plan. Obviously. 没有啦。So how do we get out?尖锐的东西吧，阿爸他妈不是自己有水晶吗？对啊，完了，这是什么重大影响跟进？看，我觉得 K 不靠谱，你知道吗？就是觉得他不靠谱。Here goes nothing. 你不要叫我按哦，鸡掰，我不行啊，我没有记住那地图啊，鸡掰。看，我会生气哦。手电筒找到杜梅特，干完了，我现在要。哇，主动出击，那什么有钱？钱现在也安抚不了我，你妈给我一把枪，我要枪！看你妈他妈刚刚就应该跟 K 拿回他那颗死人水晶，你知道吗？妈有两把尖锐的武器出来，我还比较安心一点。怎么会是我来控制他嘞？给我控制 K 更好啊 ！Head down the hall. Keep to the right. OK， 靠右走。这个移动是怎样？ Is this on the map?原地图上有这东西吗？这是特别状况吗？快点，地图上没有那东西哦。我现在完全没有把握可以赢哦，都是一些油漆桶。干，不会是第二个艾琳吧？Jamie是在干的，妈，我都没有被吓到，也被自己吓到，是在他妈怎么会被一块镜子吓到哎？其实要是我在这里，我也会，他妈每走一步我会被吓死哎！妈，我现在要引杀人魔出来耶！哦，这里可以开，等一下，看一下这里。哦，干你娘！妈是想要杀死谁呀？击败，没事，市民，至少你没有被镜子吓到耶！我来，决一死战吧，金正恩！哦，哦。喂，谁？牙齿，嚯、哦，巧克力，哇，巧克力要 expire 了，要过期哦，它会中毒气死。哦，这里是我刚看过来的地方。OK。Hello， 蒙迪，蒙迪迪，哦，双面镜来的。他刚是往白色的门走，是不是？这也不是艾琳来过的地方吗？我记得这里有东西看的，那时候，哦，我还没有来得及看，艾琳就很嘎惨了。What the fuck？ 什么情况？啊，他就这样若无其事走出来耶 ！What the fuck？ 妈太废了吧！这款游戏，啊妈，开门没有动画，然后我以为是我可以检查，结果他从旁边，哎 ，Hello buddy， 翻过去。哇，幸好不用我任务，我按这些觉得还好 ，OK。你最好不要让我选路，我不认识哦。假动作，奔跑。假动作 ！Stay the fuck away from me, you psycho! What？ 哇，没有反应哎！喂，早知道奔跑击败，靠背哦！看我为什么要选假动作？完了 ，Jamie， 完了，对不起，看你眼啊嘞！这假动作，干不是这怎么动作？击败，等一下，快点关起来！等一下，快点关起来 ！Close it, fucking close it! What the hell？ 我快点 ，Jamie！ Not yet.哇，几百 K 呀、啊！妈，想把我关起来，妈死猪队友哎 ！OK 吧？哦，把他关起来 ，OK。可以啊，妈吓死我，以为他要抓到 Jamie。等一下不对劲哦，这我的妈，几百 Jamie 滚的！哇哈哈！哇哈哈！为什么？他妈他有 WiFi 控制吗？干你娘的，我出不去了啦！
干嘛要死？这女真的要死！我开了，开了，开！我回来这边。我啊啊！我啊 ！Jamie， 没有没有没有 ！What the fuck？ What the fuck？ 干，我们还是输了，几百万人我们输，我们输。哇，你妈比我们还熟悉耶！完了，轮到他玩回我们了，完了完了完了 ！Oh my god， 喂妈，你是要他妈爬通风管爬几久啊？快掉一掉下来好不好嘛？干，你不要跌倒啊，鸡巴！打我！哇 ！Holy shit！ 喂喂喂喂！再给我跑慢点啊你！完了，好悲啊！又进去啊，陷阱了。Jamie 肯定也是进了，你看。Jamie，What？ Jamie，Holy shit！ 我好像知道这边是。Shit！What the fuck？ What is it？ No man！ There's a reverse symbol on. 完了 ，Jamie 要被压死了。What does it？ No！ Holy shit！哦，敲吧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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哇，幸好给你了，好鸡掰！鬼坑啊，你不是有水晶妹吗？帮帮忙，一起敲啊 ！Move，move 啊！啊，干你娘！你要拿你水晶啊，你的力量水晶啊，靠腰 ！Jamie， 完了，这秒死，完了完了 ！I think we hit this thing, the wall will go the other way. Holy shit! Look towards me. You mean? Yeah.This thing will kill me if I don't press it. Wait! I know. If I do press it, then you're the one that dies. No way, man. Damn, Dumet! This is exactly what he wants. He's making you choose which one of us dies. No, I don't choose. I'm sorry. What? What? Sorry, Jamie. No. No. This is 心理战. This is 心理战. 无法让自己丧命. 我不会陪他玩. 但是我不会陪他玩的. Fuck this. 对, 想一想办法. 想一想办法.想想办法，想想办法！快快快，吓得我怕钢索现在。我操！看我要按吗？哇，我是挺想按下去的。虽然 K 还是直接 OK， 可是这一秒好像比他更实用。可是我按下去的话好像很没有逻辑，因为我就跟他说我不要玩这个游戏嘛，我觉得这个是一个陷阱，就可能我不按我也没有事情，因为他这个按钮就很明确叫你说哎，按下去 OK 死了就不是你，可是我按下去 K 真的会死，可是我不按的话我没有事情，要按吗？不要按吧。讲讲 K 的是主角，可能我不按他不死的话他后面积分会比较多一点，是不是 Jamie 吗？ A 零都已经死了，我不按，我不按 OK。 哇，你时间这么长你不要让我翻，我爸干怎么还在卡着，哎，我讲我不要按，我怎么发这游戏直接给我卡着啊，我没有影响更新。 Jamie， I'm not doing it. I'm not playing this game. Tell everyone I chose this, Kate. And if you get the chance to fuck the meta up, do it. Holy shit. Promise me. 我不觉得应该按耶。 I promise.Holy shit， 他真的要死了。Jamie， thank you。What the fuck？ Thank you， survive， okay。Holy shit， 干，对不起，对不起 ，Jamie， 对不起，干你啊，这辈子。What the fuck？ What an excruciating way to go。Jamie wouldn't press the button. 怎么会是你出现鸡掰 ？At the cost of her own life, admirable. People can surprise. 不，我纯粹是想要这个游戏多一点剧情而已。It's a catchy tune, isn't it? 他妈 A 零死了，我去跟 BS 观主玩了那一 part， 他有一部分剧情我没有玩到。他妈的已经骗走了我三四分钟的剧情。Himself capable, surviving the furnace and every other obstacle. Who would have thought it?Did the hint I gave you earlier help? Perhaps you'd like another. Let's see if Sir Arthur can help us. This is from The Man with the Twisted Lip. Have you read it? You should.
A trusty comrade is always of use. 可靠的朋友一般很有用，这不是在讲 Jamie 吗？ I think that last bit might refer to me. 你在干呢？ You should get back. I hope these chats are helpful. I certainly wouldn't want them to be intimidating. I'll be watching your progress, as always, watching very closely.出大便啊你！讲那么一点点，给狗推啊！猫死了一个人，你才讲那么一点点，好像可以突然间理解为什么江德恩给这游戏留 What the fuck！ 完了完了完了！哦哦哦！我赢了！我赢了！杜梅特，我赢了 ！Fuck you！OK， 福尔摩斯 ，Fuck you！ 蒙迪，我赢了 ！OK！ 哇，这个他妈幸好哦！幸好是你拿这个西巴拿了 Jamie， 妈你给 Kate 这个王八蛋拿拿看。我看他不是捅玻璃，他捅自己。我要自己选择自己死。I owe you。对啊，等一下就你替我去死 ，OK？ 是这样，等一下我肯定是选 K 的。我等一下肯定是选 K， 你跑不掉了 K。Come on。江豪，放我们走。我不觉得哦。Hear that？ 哇，还来啊他！Fuck！ 赶紧呀 ，K 总是叫到很夸张，你知道吗？啊！妈妈，我也不爬久一点，几百。我真的是他，他是来到户外吗？好像是哎。那你不要跟我讲，给我选，我要自己逃跑还是回去救我们两个王八蛋？我肯定选我自己逃跑了。是哦，他来到户外哦。哇，好大的诱惑哦，这个！怎么样？还在追耶？你怎样？玩输了不服气是不是？玩奸臭了他！哇，一个刀捅进来，不该！哎呦，几百我就知道！哇，你放手放很快嘛，可以 ？Holy shit！ 保持冷静是不是？哇！有点掉下去，不比刚刚那边黑呀！我操你妈！哇！妈耍奸臭鸡掰！妈，我为什么要调中等难度？我为什么要调中等难度啊？鸡掰！哇 ！Spider-Man， Spider-Man， fuck you， Mondy！ 操你妈的 ！Get away from me！ Yes， yes， yes。Win。矮的吗？我不觉得刚刚有这么矮哦。啊，他躲进去哦，没有给我选，我以为他要给我选，躲进去还是继续跑。我幸好没有给我选。水晶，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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安抚我的心灵 ，OK？ 水晶给我带来力量。他开门就插死他 ，OK？ 插死他，插死他妈的！擦盲他的眼睛，以后不用戴面具。Holy motherfucking shit！ 哦，这边还要抓 Jamie 啊！我知道，我记得这边。总是在干我，我不要玩，我不要玩这游戏，我要断气了，我要断气了，鸡掰！我怎么放鸡掰啊？妈的，我打过他没有这么紧张？不要再来哦，我认真的，不要再来哦，干你娘，鸡掰哟！家常便饭 ，OK？ 没事，老鼠而已，妈的，玩 Outlast 都没有经验，躲哪一个格子我还不知道。不是，妈的，吃大便的都没你。
妈，老鼠也不放过，我觉得哈。他会抓到 Jamie 吗？不要再来，逃跑不动。干完了，我应该逃跑了。我再不跑，好像干完了。拜拜，可以。Holy motherfucking shit！ 哇，幸好他没有一下子插过来。水晶，插他！插！哎呦啊，妈还想抓我几掰！但我刚刚有拿水晶躲藏逃跑。逃跑！不要再躲啊！逃跑！再躲也无济于事。OK， 麻将也要我闪？你在开玩笑啊 ？What the fuck？ 哇哈 ，man！ 妈，长跑冠军想打我几掰？哇妈！妈，我闪！吼吼！是谁啊？鸡巴！加塞的路！妈的！跑！不要给我血啊！不要给我血 ！No way！ Holy shit！ Holy shit！ 救助！我欠你一条命啊 ，Jamie！ 我欠 Jamie 一条命啊 ！What the fuck？ Jamie！ Run！ Jamie run！ Stay away from me！ 哇！赵子龙传人了，这个，小妈的嘞，以为我老玩？哇，幸好有安顿击败我，我他妈死命按钮，发现哦，这么看起来像假人，哇 ，Jamie 你瞬移哦，看这游戏很迷耶。哇，很刺激啊！这边。I paid back all the times I called you bitch face. You're my fucking hero, okay? Oh my god! If I let you die, you'd haunt me. 对啊嘛，像艾琳这样子，要么被杀。You're not wrong. 我不觉得他死了哦。God damn! I didn't know you had that in you. Nice job. I thanks. The fucker's dead. No. We still have to get out of here. 应该还有另外一个杜梅特。是吗？这游戏将结束了，被我推飞哦。妈跟查理。God in hell, asshole. 哇、哦，在地狱腐烂吧 ，asshole。妈手突然间戴回来个帽子就搞笑了这边。哇哇哇！哇哦金刚芭比耶，还在跑现在！哇，是不是十八铜人的继承人呐、啊、？Don't stop! Don't stop! OK, don't stop! Don't stop! 我们应该会遇到马尔这边。喂 ，Jamie， 你不要跑这么快呀、啊，鸡排！完了，迷宫！啊妈的！他会比我们清楚这边的路哦。感觉他没有扫出来哦，不是，我感觉他没有经常出来哦。看你娘是要玩多久，那么老套哦。不要给突然间变去左键哦，我打爆我电脑，这怎么这么长？比妈还长这个，不可以这么长啊！还来了，我跟你讲，还来了。我躲在哪里啊？啊，江人没有找到你。Are you okay? What？ 他妈蒙迪是摔烂搞完看不到你是不是 ？Holy shit！ 还要给我操控 ？What the fuck？ 我要开灯吗？开灯好像不是一个很好的选择哎。怎么这边外面也会有画，那么奇怪 ？Only way out is through。下去吧，我不要再往回走了。This is gross. What? 青苔吗？挺恶心，你妈的。What? 沙发而已，妈皮鞋而已，用得着那种音效吗？鸡掰！哦，木马而已，妈最多前面来一只孤儿，我不怕耶。
然后突然间给我黄标，我才票，我越走越不对劲哦。前面有光，不要走啊！跑跑跑，出来啊出来！ Navigating the Maze of Anxiety. Yeah, well, I could sure use that now. 这里是花园哦。You know, it wasn't about mazes. Yeah, I got that bit. 哇，这人又有假人，我的妈！ Look, I don't want to come across as if I thought you had a problem. Just sometimes when I'm going through a shitty time, I just assume that everyone else is too. I know. It was good. You read it? Yeah, read all of it actually. Are you serious? Yeah, I mean, not much of a plot, you know, not much.Character development, but some good stuff in there. It all good. I'm glad. I gave a copy to Charlie, but I don't think he's got round to opening it yet. 我知道他是你儿子，可是我是为了嫁给你才和你结婚，不是为了你儿子。更何况应该负起责任阻止他干蠢事的人是你前妻，不是我。哎，我也不知道，说不定这段旅行才是让我心情这么不好的原因。当初你就要带我去秘密小岛度假，结果这和我想的差很远。我不管他是不是知名恐怖小说家哈利森里，他只是你老板，你不用廉价逼逼去过。我们可不可以想办法共度两人时光？塞西尔，这封信是谁写给谁？里面讲的是谁没有头绪？哇，现在整个人的头绪只是在想都没特几时冲出来 ，OK？ 那边又有灯，那边又有死人头，妈又是黄标，我不要再看了 ，OK？ 这些垃圾人哦，等一下，这封信我好像还没有翻后面。哦，哇，亲爱的观客，我觉得你写下应该会轻松一点，因为每次想跟你看我就不开心，我很难特。你知道我跟他吗？是什么？我就是不懂为什么会到来带着他，你自己都说他是天杀的噩梦，等等到来就有快乐。这可以看吗？这不可以看呢、欸。有两个人在这边共舞，我跳上去那边看一下吧。这边跳不上去哦，有那一个刺刺的东西，那我们再走就有。喂 ，Jamie， 你要起来呀、啊！他妈的，我欠你一条命而已，你不用不陪着我是不是啊？不要这么得寸进尺哦！哇，好黑啊这边！妈啊，六甲迪士尼，哇，好多奶头哦！蒙迪看到一定很喜欢，很有母爱的照片哦。这边有楼梯啊，击败市民，跳你妈三小！我刚刚在那边死命按了，跳不到。手把之类的吗 ？Maybe we can get this thing working。这里是锁的，我一定要先修好这个。这个电线是演什么？演跳舞的人吗？OK, on. 咦，跑啊跑啊跑啊！喂 ，Jamie， 不要看了，喂，走走走啊！妈还在这边待着，是在干什么？不不，是你自己鸡掰。哦 ，OK。哎，我觉得宁愿不下去哦！妈的，狗男女。把你们复活开一条这么狗屎路给我啊！我、哦、回来他家了吗？这样子，说不定我去找他妈哦。喂，喂，你真爬进来了，鸡掰！你问报纸，剧情哦，来哦。早安，芝加哥。We begin today with some breaking news. Chicago police today confirmed the body of a man found in a fire at an abandoned warehouse in the Fulton River District to be that of missing FBI agent Hector Munday. Munday has been identified as the Shoeshine Killer, whose recent killing spree struck fear into the hearts of locals in and around Chicago.A spokesperson for Chicago PD confirmed Monday murdered four victims, including yesterday evening police officer Patrick Stanley, a dedicated veteran of 22 years. The fire was brought under control shortly before 5 a.m. this morning. 哇，那人是用屌喷水吗？喂。The scene was burnt beyond recognition, but police identified Monday from dental records. 你不要跟我讲，闻到把自己的牙齿放去别人的尸体上面，然后躲过这一劫哦。哇，对啊，自己都这样变态哦。我甘拜下风的样子，我不觉得我这个推断很夸张、很大胆哦。我妈连他妈的音嘛都敢粘在自己嘴上面，他有什么是不敢？这种感觉有什么机关？会这么无聊？只是一本报纸哦，这里哦，一钻过去，他妈 ，Hello， 不要给我一直来一只死老鼠，我生气哦。可以了啦，你是要爬多久啊？你再爬，你妈整个人平面到好像 A4 纸这样子哦。这是哪里？进剧情。哇，好大哦！这里我还不算是跑了出去啊，喂，我、哦、还不算靠腰，当然是先走后面呢嘛。这边看起来就一大堆东西可以找啊，有一个秘密房间，是谁？公关。
哦，那一封信啊，人他妈看起来他阴毛也被拔在嘴唇上面了。哇，这是什么中国文化遗产，他们在偷中国的东西哦，就是你不要跟我讲，那公关就死在这东西上面了。有鞋对，有很难爬吗？其实这边没有很难爬的油，但旁边他妈这样多椅子，你就搬这个椅子然后爬上去，三十米，不要再讲，他妈人家游戏就是这样设定的 ，OK？ 哎，哦，这边是我们啊，这个门锁啊，所以我们通过爬地下室爬到来这边。Jesus， what are those things？ 这么多蒙迪 ？What？腐烂鸟，操你妈！干你娘！哇，你很会嘛！哇，你很会嘛！哇，被你骗到哎，鸡巴！哇，我就心想，外面有一个是真的。哇，这个大屌是怎样？你讲讲，你要哪吗？要哪吗？哇，他来这边慢慢走，靠背哦，干完了啦，给他拿到了鸡巴哟！妈的！哇，人家一巴就起来了，靠腰，奔跑加固，奔跑加固没有用，他拿个斧头。Hurry the fuck up！ Yes， 跑就对了，跑就对了，最多按闪避按钮而已。赶紧，你还应该加固了。快帮帮忙，帮帮忙 ，OK， 帮帮忙，帮帮忙。哇 ，OK，OK，OK， Jimmy， 快点 ，Jimmy， 快点，快点，我操你妈嘞！他妈的！哇，这女的头砍下去，你是该开红魔老林了！我操你妈 ！K， 你不要再乱跑了 ，OK？ 我不是被福尔摩斯吓死，我是被 K 吓死。奇葩 ！Don't do this, please。哪看在可能是救朋友的一场 ？What？ 跳啊跳跳跳！你们两个跳！带我去哪里啊？啊！不要给他给我进阿北二，我也生气哦。哦，来到 MMM 泳池 ，OK， 我是从自己出来的。嗯，他妈这门看起来很脆弱啊，撞一撞不可以是不是？开始拦起来了，这人自己跑出来就，这灯刚刚有在亮吗？嗯，自己去看。哦。这是真人尸体吗？哦，他妈吓死，也太真鸡掰！假的，妈吓死我！这是什么钥匙哦 ？Jesus！ 咦，这真的，应该就是那一个门的钥匙哦。更衣室 ，OK，Let's、okay, go！ 让我看一看谁在里面更衣 ，OK？ 这手可以拍吧？我为什么对焦不到啊？妈还敢跟我讲这是 4K 啊你？哦，我、oh, oh, 要这样子拍 ，OK，OK，OK、okay, okay, okay.。Not this. Not this was.妈，我看不到路跟看不到自己，我比这个天气更黑。快点开门，快点开个门。哎呀，嘟嘟，你很性感吗？这假人都可以拍的，原来就是他变态四级嘛。哇，这假人工厂那边，不就其实有很多东西可以拍吗？怪声呢，我不觉得应该要开门的这个。啊！Oh God! What happened here? This is 佛文邪神被关的地方吗 ？What? 谁在那边噼里啪啦啊？哇，很严重影响我游戏体验呢。What's that? 我觉得是 Connie 哦，可能是，我不觉得福尔摩斯会在那边扮狗叫、哦。咦，告别了七八爷。嗯，没什么特别。狗狗，妈死了，也有爬钢绳的，你在那边摇摇摇摇啥小？戒指，哈利森林与路易斯里婚戒，有刻字的婚戒，可能属于……妈都写明白了，还能不是属于他们？对，怎么不捡？拿，可以可以卖个几块钱。妈的，没有用了嘛！干，我没有捡到婚戒啊！不要那么吓我吧，七八！那是谁啊？这边 ？What the hell？
Holy motherfucker shit， 有人尝试要从哇给那个东西插死了哈，对，又被挡住。嗯，喂，有东西哦，有东西哦，我要进去了，我要进去了。哦，咦，那 Connie， 作为一条狗 ，OK， 是不是应该吓人哦？人类是你最我操你妈，去死啊你！妈的，其实有钱吧，要不要进来啊嘛？白白被吓。游戏里面的钱是我觉得最垃圾的东西，干嘛的？还有你也是 OK， 垃圾，死了这么不安分，抵你开枪都开一世嘅，扑街啊你！刚刚的房间，哇，差点没有看到你哦，躲很厉害嘛。这是什么？反正就是不要给他有机会抓到我去那一个斧头的台子，应该就是这里了。不用开啦，啊，蒙迪有斧头啊，可以帮一下你。我鸡掰！哇，三小啊！哇，想摔死我！讲《爱丽丝梦游陷阱》，那 MMM 梦游陷阱。妈擦你！我又突然间记得他复活了，哈哈哈哈哈哈！妈的，你突然间不出现，我都以为他在死了，你知道吗？怎么会叫到这样？喂，查理什么鬼？我没有哦。只有一顶白发而已哦。哇，这里竟然有一条路？嗯，可以翻过去？那这里算什么？爸，哎，哪里？他在哪里？哦，我要从那边翻过去。哦，推去我后面。哎，不是，我从那边翻过来的，不是吗？啊，我是要推去哪里啊？喂，推来这里上面吗？OK, I see. 推快两步，推快两步，我妈的。妈 ,surprise, motherfucker. 我没有死哦。这块石头是啊妈。不是 ,OK, 虽然肤色是有点像。哇，自己跳下去不会死哦。OK, 看起来是很低 ,OK。没有啦，是没。那个级数对于柴野来说妈的比你智商还要低 ,OK。What?有光欸，那边我要选路吗？哦，没有，这边断崖来的。这什么？啊，福尔摩斯在那边扮狗啊？没有吧？妈不带这样玩的哦，人就人对打哦。妈突然间装一条粗身出来是这样？妈我也会啊啊！不能开啊！你就要在那边跳过去。哇，查理，人老心不老嘛。真的是一条狗 ，call 你吧，你就是小康。哎，闭嘴啊，小康！妈爆嘞，死个哪？妈，神样子跟蒙迪长同样了。哇！差点真的扮狗叫呀！然呢，影响一根筋。条狗我有，差点被狗追赶。妈的，影响有个好笑，鸡掰。那是谁在的地方？这也很短而已哦，不要跟我讲你会摔死，击败他真的会给我摔死，这人。这么简单？对，果然坏了，那边没有路，只有这里有。按钮会在这边可以修吗？哦，妈，按你妈电梯啊！来到这边不就行了吗？我觉得他会搞死他自己哦。喂，你死没有关系了，查理，不要弄到灯塔烂了，我们求不到救我。哦，没有，他爬下去，然后来到这边。幸好的。Fuck! What the hell?妈以为他看到鬼了，喂，自然反应 ，OK。Charlie, I thought you were dead. I nearly was. I'm sorry for that. Not my fault. Oh, 他们在这边做爱啊。OK。妈，刚才那个站子一拳，应该老二直接坏掉哦 ，Charlie。啊，不是，妈。You saw it on a monitor. The whole place is wired.查理好像还没有见过那个杀人魔，是不是？哎，没有见过，割烂他鼻子啊 ！Aaron is dead. What?
Dumet killed him. 哇，差点听到起开心了。哇，好不容易出薪水耶！我干死他！ Her body is cut open, mutilated. Aaron, Jesus. We were all separated trying to get out. 妈假到死！Jesus. We followed right into the game. 不用说了。Aaron, Jesus. Dumet disabled it.We all agreed we'd head for the lighthouse if we can't signal for help. I don't suppose there's any good news. Actually, I never thought I'd see this again. 好像你，他是怎样捡到火机的呗？那，你火机不要再给我乱用了，查理。那火机除了点灯看路之外，它还有一个用途，就是有什么事情不对劲，你就把自己烧死 ，OK？ 没有多余的用处，不要再给我戏你妈的眼。下骂鸡鸡就可以 ，OK？ 不要信你妈的言哦。卡片呢？我找到四张，这是可以破隐藏绝技吗？不然他给我这卡片是干嘛？又回到最初的起点，又是这个组合，你可以开吗？不能。你看，他又要来偷窥了。哇，两个哇，好吧，他直接把我爸挤走哎。我来，我有经验了 ，OK？ 想办法爬上去。没有什么事情难得到了老鹰虫跟他巧克力这个偷窥组合 ，OK？那边还没有看，要回来看这边先，是不是？耶，自己翻进来好像不是很好啊，哈，这些选项哈，可是你妈都已经翻进来了十名。嗯，这是什么旧部办公室吗？哇，很 sexy 嘛！这应该是他们的星座吧？是啊，间隔、太空船、太空世界，一个彩蛋吧？自己就只有彩蛋吗？可不可以有别人的蛋蛋呢、啊？哦，真的有别的蛋蛋哦！喂喂喂喂，病例喂喂，心理变态病例，1972年8月30日，这么早上啊，哈特啊，睇诊啊，擦水擦水，已经撞破冲凉。黑熊的母亲表示，赫克特说自己不舒服，很累。结果检查，赫克特似乎有轻微营养失调的状况，他的体重过轻，皮肤非常苍白。因为帮母亲开了这剂治疗药 MG， 有时候需要一天最多可以服用三次。哇，这么小就睡不着啊！1972年9月17日，今天早上为赫克特看这个气管炎，上次突然昏倒，好病的文具日已经过了2周，会不会恢复良好？主要原因因为和血液供给有关，加上营养失调，让他的免疫系统不够强壮。检测后胸腔时发现腋下这排有淤青，是因为学校粗暴哦被霸凌啊。建议赫克这边眼睛有活动，建议母亲避免赫克身旁受雨，尤其是在他有那一个什么急性支气管炎。不像哦，查理烧这么厉害的时候，我都没有看他咳嗽一声哦。爸妈刚从那么高掉下来都没有事情，我在我要求下，今天早上赫克来看诊，气息感觉几乎康复，淤青恶化，一定是重击，对方一个成人而不是学生，家暴，要我要求下来，今天早上赫来劝病。当然是外公乔治，但是也是有些人外公建议赫腿，因为我就管不着捆绑，我就是我母亲，我就不回家。所以现在说家暴他的有两个人，一是他妈妈，一是爸爸。你们好像没有提起了爸爸样子哦，妈妈家暴他，所以他没有母爱吗？他捆绑那些人也是因为从他妈那边学来，是不是？人衰鬼歹。哦，这边有个洞。妈，我以为他掉假奶耶。过来准备上火的。我才。I saw a dog out here. Yeah, I did too. Scared the shit out of me. You scared him off by panicking, most likely. 妈，三小，这人是受过致死的吗？诶，然后这边他们已经跑了，他刚刚是站在这个位置嘛，这可以调查监控吗？不行啊。他怎么突然间会来这里？不是很好的主意哦。他怎么会突然间跑来这里？哦，他要找 K 啊，跟哦，他直接来这边找啊嘛，谁跟你还在那边玩迷宫啊？讲，哇 ，Charlie， 你这么敢哦？不 ，Charlie， 现在冲出去，他已经吓死了！我操你妈，你不是被烧死了吗？
不要再看了。喂，一个看就算，你妈还两个看。看吧，查理，你假奶是不是？就说了嘛，掉的东西要收好来呀。那 ，OK， 外面下雨哦，常年暴风雨，掉一块铁片下来是很正常。OK， 妈又不要给钱人家修，人家要帮你修，你又妈把人家吓死。保持冷静，你还打这么开？喂，查理。很开哦，你的门，你确定不要关起来了？哎呦，刀喂！妈呀，小李飞刀！干，人老套哎，这个是要玩倒刺啊！你到慢了是不是？喂，哦，这边会。该不会是这里差点有可能被挂钩插死吧？我快走啊走啊走！差点不是有一个预言吗？会被挂钩插死哎、欸！我不觉得他已经走了哦。认真。How's your head? Two victims, you are worried. Here's the E. 铁板呢？啊，我想说劝啊查理回来捡一捡那块铁板，但等下被挂头插死的时候，不就有东西可以挡住吗？妈，我真聪明啊 ！Oh my god， 喂，咸鱼工厂。He's preserving his kills. Why? Because they're valuable to him. The trophies, keepsakes.哇喂，这么你讲到这样有经验的哈你，你应该也做过哦。Maybe we're dealing with more than one person. What do you mean? Tending this place, the weird robots, the traps. Could it be just one man? It's one man, one very driven, very disturbed man. 是吗？看起来是正确的路哦，是可以来到这边。你哎，鸡掰，妈的！喂，好呗。是谁的衣服？哎，不是戒指哦。Harrison and Lewis。果然，哇，这边大型咸鱼研制现场，我的屁股很滑呢，很嫩滑嘛。哇，差点，鸡掰！哇，你人也太多了吧？干这边养殖工厂耶，直接。Hello， 你好，我是史敏杰，我们继续回来玩了、啊、黑箱及新中魔。那么上一次我们就玩到了这个咸鱼养殖工厂啊，可是呢，阿麦脏的那个地方我还没有看。哇，查理，你这样都没有死，奇迹你！果然，幸好有回来这边。这里有个门路，哇，好大啊这里。这里有个机关之类的，开什么玩笑？哦，这也是我刚刚哦 ，OK OK， 现在就不用看了，现在看这个，有的收音机，看的是什么故事啊？这一次。All units, this is dispatch. Be on the lookout for a male suspect believed to be the Shoe Shine Killer. Suspect is FBI Special Agent Hector Munson. 真的是他。He may be armed and is highly dangerous. Dispatch, this is Officer Martinez. I found Mundy's car. Requesting backup. Officer Martinez, what's your location?A warehouse on Park Avenue, Fulton River. Looks abandoned. Officer Martinez, backup on its way. Hold your position. Copy that. Shit! He's seen me! Officer Martinez,、Shit. Hold your position. He's seen me! No! Shit!他到底这是为什么这么刀枪不入啊哈？他从高楼掉下来都没有事情哎，他是不是打了那一些什么寄宿生呢？还是鸡兔枕？没有，没有看到哪一头有鸡兔、啊。哇，现在好像是一个刀枪不入的人了，你知道吗？那一个蒙迪。不知道讲啊，这游戏好像越玩越无聊。到最后的时候，就是一开始你还可以再推理说，哎、欸、呀，剧情到底是怎样啊？然后你推理出来了，你知道那一个真相了，没有任何反转。
然后这游戏好像比较专注于新的那一些玩法，就爬爬跳跳爬爬跳跳，有一点好像比较拖戏一点。嗯，这游戏开了第三 G 艾琳。嗯，手术台哦。我的咦，哦呦喂，中了巨头兵哦，他上面中，下面不中，这是刚死不久吧？我还把它保存在那一些，这是水还是玻璃啊？水吧，哎，这有一份文件哦，可能可以知道它是谁哦。Mr. Lee， 哈雷神，上午4:27窒息死亡，经过清洗，已被有着无些人都觉得，哇妈，自己当医生也出气，我问可能是与机械人的结合体，进展良好，胃却出现僵直，之前一直被救必须植物，进展顺利，四肢出现僵硬。妈，我以为他要研究僵尸哎，他写到这样子，一周后再检验，丧心病狂。什么影响？你就是杜梅克先生吗？马克找到 FBI 探员和蒙迪的识别证，查理发现杜梅克制造机械人的文件，可以招吗？招到，哎呦，他反白眼，哎呦，你双眼无神，印堂发黑，那是大空之兆啊，先生。虽然已经空咗了，然后这游戏好像一直在强调，这个蒙迪真的是有备而来，什么医学知识，觉得他一个人可以顶一间医院，你知道吗？他讲到他这样屌。现在那些医院那些医生可以不用做工，回家睡觉 OK。这游戏一个蒙迪就可以顶你们全部人了。这个走廊啊，第一次走的时候真的是吓死哦，太多人哦。对啊，我有看观众有留言说那一个什么180吗？他们说应该不是房间的次数啊，应该是死的人的那些数量，有可能哦。然后我看了别的实况组，他们一开始也是这样子觉得，我不知道为什么只有我觉得是房间的数量。哇！直接炸开一个洞哦！来，下去看看是什么？要直通直到黎明是不是？突然间这么阴风阵阵哦，通去那一条桥，我来了嘛！你会摔死啊！恐高症啊，不是有？喂，感觉点啊？我未过嚟喎、啊。哇，你个大狗衰啊 ，Mark！ 哦，拜拜 ，Charlie！ 我玩这个很烂的 ，Charlie！ 靠呗，靠呗，干你不要一直往右啊 ，Charlie！ 你要往左啊 ？OK， 视频，还有一点点，哎，智商在线 ，OK，Charlie、OK, 智商在线。那个就是我们要找的发送信号的灯塔吗？江衰没有死，他刚刚骨直接凹了起来哦，我看到。哇，副大兵大啊，这两个。我突然间想到啊，我这么拼命救活这四个人哦。然后到最后他们要跑的时候，一杆子全部让他们死，哇，精彩啊！我的影片与众不同。你在看什么？有什么好看、啊？要落木，你死了过后也剩这落木这样子躺在这边，我先拍一集看看，这还没有看过。啊，对面有一只木屋，哎，有亭子哎，有亭子哎，哎，该不会是等一下让我选择要不要做吧？这样好玩，噜噜噜噜，上面有噜噜，怎么这边这样多噜的喂？哇，这边我可以玩2小时哦。他们有没有可能是第一组可以逃到来户外的人？啊、蒙迪应该要紧张起来哦。也是捡钱包哦，没有哦。What is this？ 有受害者也来过自己吗？过山车照片哦。谢谢你陪我们出来玩，法兰西斯伯伯。男子与年轻女孩在酒店里参加游乐摄影人。法兰西斯伯伯，这个是什么？信用卡？哇，耍爆！蒙迪的信用卡。Francis Morello。哦，什么类别 C， 贝斯无，性别男。我看到姓吴能不能这么刚刚？180公分，不像我。刚刚他总成绩好像只有150哦。哇，谎报身高的这一个人。活该，活该被拿来做实验 ，OK？ 加蒙迪是不是连小孩都不放过？哇，很有原则哦，还好。大人小孩都不放过，
有点油可以上哦。I thought getting outside would make things better. No. 哎，鸡巴呀！干你啊！走啊，不走，不走，我要走啊。It's a forest. It could be anything. 该不会有什么龙虎豹之类的吧？走走走走。回去消停，回去消停，宁愿被艇撞爆，也不要在这边被狗咬的。喂，这个断桥没有逻辑，你知道吗？完全没有逻辑，可以承受一个人走过去耶。哎呦啊，有逻辑了，有逻辑了。哎呦，哇，他很急着证明自己。啊，你讲我没有逻辑，干一干，让你憋死，王八蛋。OK， 人呢？啊，游着泳过来啊？然后他又 say bot 了，是不是？他又不要过来了，他又要偷走了。那个桥那边好像有东西，完了，我好像没有看，我要回去啊！哎，这是什么？让我看看，牛仔裤布料。然后呢？啊，就这一块布料。我要这样子慢慢走回去，我不可以直接游过去吗？啊 ，K 人直接不见掉去耶，他是不是自己搭的士走了啊？喂，那我们回来这个木屋这边哦，下来外面找找看去。看看有没有蒙迪的一些线索。哦，太废！Got it。靠背有只手哎，我刚想讲太废了吧？怎么会在这边丢个钥匙？哦，是啊，不小心漏出来的。OK， 让我看看这是谁，也是莫雷洛的人吗？我们现在总共发现，好像还有一个莫雷洛还没有发现哦。蜜雪儿一个，寂寞的妇女，然后假装杜梅特的。然后阿贝贝一个他女儿。这是谁呀、啊？你上去尝尝那个味道，知道？如果是新鲜，看来是莫雷洛的人哦，找到秘密。小屋内发生男子的尸体，现在为了休息，现在就会发现是不？是啊，是啊，法兰西斯，这个是男子。看不出我喂，他手被砍断，他怎么连他光头也会有血？这里可以下是不是？哦，这里可以下，哎呦喂！然后有个鞋子，有个臭鞋，阿 B 把蛇这个，然后呢，有什么暗示啊？这双鞋没有啊，这个挺烂的，我们也不可以对他做什么。我们现在的目标是远离杜梅特穿过圣人 ，OK， 明白，完全清楚了解，远离杜梅特。我现在出回来哦，我还不进剧情，我不懂要走哪里哦。哦，这边哇，这样大件屋子你刚刚没有看到哦，市民哇，市民调查农舍，远离杜梅特 ，OK， 他没有叫我远离垃圾，所以我应该是可以在这边睡一晚的吧。这边是农舍，让我看看里面有什么出生。对啊，是一些椅子之类的，直接开门吗？不，等一下呗，这边，那边可以偷看呢。哎，杜梅特他妈不会在这边吧？哎。老鼠，杜梅特他妈在吃老鼠哦。这里反而不可以看，那边反而可以看哦。这边这么密封，那边直接跟你讲来看我、啊，他不要 OK， 他就是要看那一些看不清楚的。You hear that? What? I whimpering. Is that 老鼠会哭？哇，科学性发明哦，哎，小康，你怎么在这里？靠北啊，怎么这么快来到这里？哇，小康出卖我们了你！帮帮我，多好，多好啊！干嘛？奇怪耶，刚刚的选项，哦，还要救这只狗啊！啊、哦，没有，这个是诱捕陷阱 ，OK？ 放狗咬你啊！那你敢过来放狗咬你啊？那我救你的哦，小康，是时候给我跑上去咬他鸡鸡哦！突然讲这只狗不是杜梅特的咯，它不小心跑来这边是不是？哇，这只狗的模组做的比阿 K 还要精致。
Jamie 比较像狗了现在。怎么要插他呢？怎么要插他呢？他会叫啊？不要吧！操你妈，小康！小康，我操你妈！那狗狗而已哦，畜生！哎，靠北，畜生！妈的，死畜生，被畜生害死！完了 ，Jamie 是被一只畜生害死。拜拜，小康拜。完了，今晚杜梅克有狗肉吃了。Get off the path, hide. Hi. 吓死我了，真的以为他要砍下来。他真的来去，哇，他领带，哇，他的模组啊，真是连狗都不如啊，他的模组。奇怪耶，这样都没有看到我们。他好像一外出，那个战斗力直接下降，你知道吗？他不可以接触到自然空气，杜梅特，而且接触到自然东西。原来是这样子发现我们的，哇！他这些高科技，美国政府不让他来啊。Do you think they're here? 来着。Find a way in.What if they didn't make it? One thing. 来着 ，OK。啊，这边马会被杜梅克砍死，吃不到狗肉还是？哦，不要，不要，不要讲，是不是？他吃不到狗肉还要吃渣男肉 ，OK？ 我的意思是，他不是老人肉也挺好啊，刚刚烧烤没烧成。Let's get inside. 现在切丁也挺好吃的，我觉得。Let's get inside. 哇，这么冒险的事情你就叫我先啦。我也挺合理啊，看吧，走独木桥走完了，独木桥恰里有个蒸汽。你还好啊？这边是灯塔下面吗？我们是从这边爬进来。然后这边什么特别啊？这边哦，有个楼梯。都没特忙，不要看病 ，OK？ 所以我们现在宗旨是不杀小动物 ，OK？YouTube 告诉我的，不可以搞小动物，你搞小动物我就给你黄标。这什么？证物哇，私藏证物。0600 hours, I, Officer Frank Hooper, discovered that one or multiple individuals had gained unauthorized access to the evidence room at 1612 West State Street. Among the missing items were assets recovered from the apartment of former FBI agent Hector Munday, including books, clothes, notes, dental equipment.We are currently running with the theory that this was the direct result of souvenir hunters looking for a piece of memorabilia from the case. End of report. 嗯，后来这个蒙迪威廉鲍里，嗯，柜子。哎，加了一张卡片吧，是吧？第五张啊，就有一个该死的成就。那边有人住的哦，有张床的哦，杜梅特的情妇。还是跟他小康住杜梅克哈，说不定他有人狗恋，那么心理变态的人，真是恶心。我不是讲小康恶心 ，OK， 我是讲杜梅特。Hector Waylaw。对，心理系，你看又在强调他有多厉害了，学历证书。所以是什么？蒙迪是不是就是那些小说里面的男主角，黑化那一种？啊，喂，你他妈不要挡住我，你不是黑化 ，OK， 你是智障化、欸。哇，两卷哦。我是要听到几时？哦，查理。Dead. 哦。哇，这边 Mark 傻眼了，你这样讲话，查理。查理傻了，我没有讲过。I never said any of that shit. 这个是谁？ I'm certainly grateful to you, Mr. Duman. I want my team. 是啊，剪出来的录他音。哇，他真的是做的每一步都有录音，都有录音哦。I'm such an idiot. I wanted this to work so much, I just accepted everything he said. He recut it. 没关系啊，现在去死啊，你现在去死啊，对啊。Why would he frame me? Is he gonna try and pin this shit on me? 分散我们的注意力了，不是吗？说不定
其实你才是内鬼哦！哇，这个现在来一个反转就好玩了、哦，这个游戏。啊，查理一脱他的那一个老人面具啊，哈哈哈，一切都被我算计了吧？这里上楼什么？有声音耶，谁在那边砰砰砰？做爱做这么大力？有人的秘密。Mark and Jennifer Eva， 拉克尔·珍妮佛·爱德华，该不会是杜梅特他爸妈吧 ？Cheers。OK。一个睾丸跟一颗钥匙，马克找到。拜拜，查理。Looks like there may be another. 拜拜 ，K。拜拜 Jamie， 我们现在做一个疯狂的计划，我们让一个人活下来，我们看看谁这么幸运可以活下来。喂，对不起他妈啊，老了不用死啊，不是死了不用再死了，你以为喂谁在那边，又是哪一条狗，我操你妈， Son of a bitch， Give me a dog any day。 What the hell was that? You alright? Yeah, just stupid cat Sick， 呸！养狗又养猫，坏人呢他。克拉伦斯，你有六个月没有看了，所以我写就是一个有一个儿子，这个就是产线。我喜欢你在这里有没有？嗯，就这边这就是我爸妈有帮忙，但我们两个喂靠北还没看完啦、啊，阿妈家庭是女妓哎，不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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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金爸爸克拉伦斯吃吧，不对不对。蒙迪他是不是跟他妈妈姓啊？他爸爸抛弃了他们嘛，所以说他爸爸是从来没有出现过的，就是不想要负责任就对了，是不是？单亲妈妈的故事哦，原来真的是，你看我怕哪有本事啊，去哪里啊 Charlie， 很不靠谱的他，所以是不是说啊蒙迪妈妈被他老爸抛弃，他就得不到老公的爱嘛，是不是他就虐待他儿子了，就那一种精神疾病之类的，可是啊蒙迪又是爱他妈妈的，就那一种抖 M 性质，所以他就也跟他妈妈一样有了精神病之类的吧。我真的没有机会看到蒙迪制造他妈妈的尸体吗，很可惜耶，这样我一直很期待耶，他就说我要破那个隐藏结局才有，听说这游戏有隐藏结局哦，调查等一下等一下 No way No way what 你爬上来了我还 No way 来跳下去啊靠腰 Let's go 可以出来吗，没有就只有按爆 No way 又要不懂修什么鬼了 Come on 启动关卡控制台，控制台在哪里啊，怎样看的不像是在自己啊，这里可以过哦，这里可以过，那窗口让我看见是什么就刺激哦。Don't look down. Don't look down. 啊蒙迪突然开窗出来，来为什么你要让一个巨高症的爬上来，你让他查理爬上来不好吗，白痴哦，快要死了，犯罪在所不辞 OK 操、啊他被电一电直接摔下去，吓死了！没有啊，幸好按了下来。哇，差点摔死，还没按下去，你就是活该被摔死。我跟你讲啊 ，Mark， 我们要自己逃出去啊！量一粒而已哦。哎呦，这么多东西这样子的，这样黑色比较容易通电，是不是？哦。哇，你是看他皮肤这么亮哎！哇，有神哦，这游戏！哇！哈 ，fuck yes！ 这么简单 ？Right？ 哦，这东西没有召唤警察，召唤蒙迪了，没有啦，蒙迪也是警察，其实他 FBI 不是吗？你报警啊？系我啊，我嚟。阿蒙迪讲：系啊，我系啊，我系 FBI， 咩事？不要跟我讲，连求救也会自动发送信号给蒙迪哦，很烦呢、欸，这样子都是他玩玩哦，他的影响信号啊。他妈的 stupid！ Hello。Mark， 啊 ，Jamie， 不要关门哦，你会后悔哦。How is that smell? Jesus. Oh, there you are. I wasn't expecting. 我梦寐以求的老太太真的出现了。Early
change. Shut the fuck up. 让我看。哎呀，怎么会给老人家吃屎嘞？哇，虐待了母亲，让母亲吃屎，这是什么？Recover 教堂路，亲爱的蒙迪先生，经此通知安葬处近期发生的事件，向您通知安葬处发生的事件。他自己挖他妈妈出来，姓探蒙迪是啊，他妈妈来的姓探蒙迪，姓迪啊，很不幸，这人呢，我就怎么推测？为了公关，我被批人权等等。我要 plan 他妈妈哎、欸，你以为我帮你安葬是不是？没有啊，你要回来这边陪我一辈子。Hey Cindy。咦，真是变态啊！妈妈死了，要这样子抓高玩妈妈。哇，他妈妈还要跟他讲童话故事哎！哎呦 ，What the fuck is this? What the fuck is this? 过期咬人肉啊！哦，还有胸下垂。You're a selfish monster, always have been. 喜欢恐怖故事的男孩。Hey, who are you?妈要突然动是不是？这个就是那个护士讲啊，录音很让人困扰嘛。有位孤单的小男孩被人作为红包恭喜啊！哇，可不可以？有没有红包恭喜？哇哦，智障小说这个啊，看起来是在孤儿院才出现的书本呢。快点快点，母亲举埋一齐，但系佢好恶啊！唔准再睇嗰本书啊！你条仆街，一直听人讲嘢嘅男孩受够啊！太唔公平啦！我对阿妈妈要爱要恨嘛，嗰本书俾咗佢一个主意啊，就系、是、复仇。小朋友偷偷摸摸响厨房穿梭，嘿嘿嘿，话不要跟我讲，杀杀阿妈妈都，佢跳出嚟大叫将佢老母吓死啦！哇，佢最中意恐怖故事啊！哇，靠，被三小啊，那还你哦，不要吓我，看我就知道。Always right to your favorite page, predictable little shit.你都 shit， 再讲啊，翻厨房攞嘢食屎啊，又可以开，唔可以啊，喂蒙迪你扮笑嘅，我蒙迪啊 ，let us say，let us say， 那我们上楼吧 ，Jamie， 喂你挡住我通，对，挡住我走，不是我真的真。可以走啊，可以走啊 ，Jamie 出来 ，Jamie， 哇，幸好你会出来啊，不然我要重开这游戏耶 ，Jamie， 这不是麦刚来的地方吗？我有看错吗 ？Oh, thank God, it's only you. 哇，鬼啊！Thank God， 蒙迪开门 ，Thank God， 你们全部自己自投罗网。Bloody light going, Mark。那在被蒙迪干着哦。他在跟蒙迪圆房我吗？哇，在那边装死要跟我复合是不是 ？Mark， I thought I lost you。这样 ，Mark 现在哑巴吃黄连了。哇！哇，你不明明才讲哇，查理哇，勇啊你，查理哇哇 ，Thank you very much， 财神爷啊，查理哇。拜拜，查理。对呀、啊，你死了，我们会好像蒙迪妈妈这样把你挖出来 ，OK？ 当你神将拜了我。喂，拜，妈咪，后会有期啊，辛迪。哇，妈妈死了，哎呀，很漂亮哦，这个。太废了吧，这样撞一撞哎、欸，哎、欸，他从高楼掉下来都没有事情，查理这样撞一撞啊，哇，敬老 IU 啊，敬老 IU 真的，敬老 IU。哦，没有撞出那一伤，查理撞出那一伤。然后呢？他还在慢慢走出来啊。为什么他不可以跑哎、啊、哈？他跑他会心脏病是不是？他急性支气管也会发作是不是？这边应该是要结局哦。那灯塔照这么久都还没有半个人来是怎样？哦，喂、欸，有人来哦。那你最好给我叫一整堆飞虎队来哦。那很白痴耶，往往救援都是一个人来，为什么？三三又纳税人的钱。喂、欸，阿傻利，你怎么会在这边？哇！他怎么会在这边？他妈笑到我口水都喷出来。What the hell？
来吃了，全部死完，我不用我操作，全部都死完了。哇、哦！我就讲怎么会有这么好嘞？那辐射骑士哦，谁都不针对就针对啊，骂他。Until I know what's happening here, no one moves. 我不敢，你要惨啊 ，bro！ Seriously, lady? 来个智商负一的 NPC， 拜。哇！哎，手断枪没断了 ，OK？ 哎呦，直接帮他治好马嘎枪啊，蒙迪，喷雾都掉。Let's go！ 快跑，快拿枪，快拿枪！我等这么久的游戏就是等这一刻 ，OK？ 有枪我还不捡，我捡爆啊！喷雾剂，射死你王八蛋！喷雾剂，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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喷雾剂！哎，我有按哦，我有按哦，喂，我有按哦，怎么不给我拿？妈的，这 keyboard 垃圾 keyboard！ 哦，可以留着用是不是 ？OK OK， 走走走走。Come on， this way。This should work。不要跟我讲打唔着，我就生气了。No working， 不是你 no working， OK， 不是船 no working。他就说怎么会这么好？小孩子都不放过他。喂，小康要一起吗？那时候给我在被撸狗啊他。哎呦喂 ，OK， 加把酱 ，OK， 加把酱 ，OK。不要跟我讲，他猛到拖着船桨哦！突然间从那个船那边爬上来，我就会笑死了。这游戏，真的逃出去？有没有可能这游戏到最后是一个 bad ending 啊？无论我们有没有顺利逃出去都好。这艘船跑得出去，叫警察来是干嘛？谁可以告诉我那个警察来是干嘛？这是一个阴谋论耶！啊，纯粹想要展示一下那边的肤色歧义。Thank God it's over. Not all of us. 神经病啊，他真的。哇，小刚，拜拜，小刚！哇，搞稳啊，搞稳自己就回去了。跳船啊，唯一办法就是跳船了、啊。拜拜，查理。啊，跳跳跳跳跳，我们要跳，我们要跳，他不跳，我们要跳。啊，喂、哎，他秃头了哦。哎呦！跳船。Bye, bitch. Wow! 哎呀，我个裸腰啊，幸好。Captain Mark 还没有跳哎。去死吧你！哎，是谁？让我看看，让我看看是谁。啥？认真。为什么自己看到要分享出来啊？去死啊你！去死啊，骂你！啊，真的去死！我一定要帮他，我不帮他他会死啊！大胆，他帮我跳船。我不明白，就为什么偏偏是Max受这么多苦，你知道吗？
很好，没掉下去。谁啊？警察兵！哇，这个实用啊，这个没有捡到枪没有关系。某鱼要进哈都好啊，耶、！喂，不是啊，我没有新的、啊，该这是你自己上。哎呦，死这么惨！哎呦，我还是僵死的。哦哦，这次他真的没有办法。哦，他没有带到他的 remote control 出来了，这一次他 WiFi 控制不到这个船。No， 杜梅特不会这么容易死 ，OK？ 爬上来 ，bro， 爬上来。呵呵。哦，又叫来叫。我是不是不应该叫嘛？叫 A 里面白白死哦，没有人陪葬。哈哈哈哈哈。啊，这游戏是这样结束的。哇，这可以卖100万呢，捡哦喂，捡哦。啊，恰里够还债哦，这个。这个结局啊，这个结局 OK 啊。We have a non-stop block for your favorite classic rock after this break. No damn commercials. 还有人会继续模仿他杀人是不是？不要我讲，他还没有死哦，真的很夸张哦。他真的还没有死，这游戏我要给差评哦。Shit！ 哦，有人。哦，所以这游戏是一包零食就玩我们全部人。And I looked up, and there they were just in the middle of the flipping road, waving their hands and arms like a bunch of crazies. Where are you coming in from? Fort Wayne. Been driving since 3 a.m. Early start. Well, I was trying to get in. 完全没有想要理解我们发生什么事情。Probably not. 哇，狗都活下来了 ，A 零都没有活下来。你知道吗？我不觉得艾琳死是一件很可惜的事情，他真的太容易死了，而且如果他不死，我没有办法看到那么震撼的一幕。哇，我现在突然蛮好奇其他人死的画面是怎样，会不会被他改造 ？Promise me you'll tell me how it goes. Only if you promise to keep giving me unsolicited advice. 你这样讲，他们有机会复合。Count on it.没有，卡掉。为什么不移？第一次笑到这样心虚耶我。那最该死的没有死的这个，哈哈哈哈哈！在想能不能讲还债，这一次没有死，还敢抽啊？还敢抽啊？你死了啊！还敢抽啊！我穿的亏，很正常啊。我觉得这种剧情肯定是要有几个人死，我应该要让多一个人死才比较合理。喂，你不要以为我认不出你而傻逼！哇，很敷衍呢，这个模组，一个模组两个角色哎。然后呢，我们一般当做神经病嘛。OK 啊，我觉得这个结局唯一不够完美的地方是我应该要再死多一个人。我是认真的，我觉得应该要至少有两个人或者三个人死才对。这种剧情，我只是觉得这游戏它好像越玩越后面就有点无聊，可能是它新的玩法那些元素加太多，有时候我觉得是白忙一场，就是有很多那种没有必要的情节。这是什么？什么低能儿写字？哦 ，You're here. All good things must come to an end, but how good was the end for our crew? Most of them survived, but sadly, there was someone who didn't. So rest in peace.Erin,
The new girl surprised everyone with her courage, but now she's gone. Audio suite in the sky. What about those who survived? Has the experience changed them? Kate had a secret. She was traumatized by something that happened a long time ago, but she faced the thing she was most afraid of in the whole world and survived. Okay. Jamie learned that she had to trust other people and work with them. Uh-huh. Mark. Mark 从头到尾都被人歧视了。What to do? He had to make his own way in the world. 真的很废，还倒地那边讲不出来，蒙迪在后面。Finally understood that leadership is more than ordering the team around. 对啊。He had to treat them as equals and let them take the lead when the time was right.有吗？查理尔自己这么大的作用吗？我不觉得哦，他只是装有一眼蒙迪，直接把他洗白整个人的。有人在那边。I'll tackle the paperwork in the morning. Can you find your own way out? It was, as always, enlightening. I have no doubt we'll meet again in the future. Hey, 八哥 ，Hello, buddy. How are you, buddy? 看，喂，蒙迪。Get up, get up, get up! 爬起来 ，OK， 爬起来，爬起来！这游戏就好玩了。爬起来，我给你一百分。这游戏。耶！耶！蒙迪，哇！耶！垃圾游戏 ，OK。垃圾游戏。The chain of events are still unclear at this point in time.What we can confirm is that a little after 7:30, a truck driver was flagged down to render aid. The police were called and quickly arrived on scene. The survivors are part of a film crew, Lonet Entertainment, the team behind the Architects of Murder docuseries. It seems as though they got a little too close to their subject material. And some of them did not survive.Thankfully, their ordeal is now at an end. 是吗 Holy shit. Remember how my video went viral? How could we forget? You bring it up every chance you get. Just listen to this. I got enough views to win a competition. What did you win? An all-expense pay trip to an island resort. Ha! Yeah! Now I'm interested. Yeah! Well, Mr. Dumet says they're gonna send a limo and everything.This is gonna be so much fun. This is gonna be so much fun! Yay! Wow, he's in U 三角那个窗口那边的。所以我玩了个寂寞，妈两栖生物，你知道吗？在陆地上面又可以存活，在海里面又可以存活。好，那这个游戏就到这里吧。如果我这边玩的有什么还是不清楚的故事线，你们可以去看别的实况主玩了。当然，你们可以去看一下每个人死的状况是怎样的。我也很期待啊，我终于可以去看别人玩，终于可以看人家剧透了。那我们下一个游戏明天再见啦！谢谢你一直支持到现在，拜个了，拜。